在抗日战场上有英勇的抵抗和光荣的胜利，平型关大捷、淞沪会战、台儿庄大捷、武汉会战、长沙会战、百团大战，在浴血奋战中也有伟大的悲壮，国共两党牺牲的高级将领左权、张自忠是两个不朽的名字。名将以身殉国家，愿拼热血为吾华，太行浩气传千古，留得清章吐血花。朱德道左权将军：男儿抗日死沙场，青史留名姓自乡，中原堂有英灵护，争让倭奴乱称狂。董必武挽张自忠将军。芷兰，九江明同志回延安，再带给你几个字。我担心着你和北北，你入学后望能好好恢复身体，闲暇时多去看看北北，想来他长得更高了，也该会叫爸爸了。有时总仿佛我们一家人在一块玩着，北北非常调皮，一时在地下，一时爬到妈妈怀里闹个不休，真是快乐。可是为了民族的独立，我们一家三口分了三个地方，让我们用共同的进步来筹报别后衷情吧。左权，前几天隐隐约约传来你遇难的消息，我不相信，但是一种悲愤和困惑的心情始终困扰着我。我想我愿意用我20年的生命去换你的生存，哪怕是你带着残缺不全的肢体归来，我都会全身心地照顾你，以你的残缺为我的光荣。然而今天连这一点也做不到了。对于革命，我贡献了自己的一切，
也贡献了我的丈夫。愤恨填膺，血泪河流，我不仅为你流尽伤心的泪，也要为你流尽复仇的血。有一丝的软弱都不配做你的妻子。亲爱的，永别了，祝你安息。妻志兰。养之我弟如晤，看最近情况，敌人或要再来碰一下钉子。只要敌来犯，兄即到河东与弟等共同去牺牲。国家到了如此地步，除我等为其死，毫无其他办法。我相信，只要我等能奉此决心，我们的国家及我五千年历史之民族，绝不至亡于区区三岛倭奴之手。为国家民族死之决心还不轻，食不烂，绝不半点改变。以后公私均得请我弟负责，由现在起，以后或暂别或永离，不得而知，专此不答。小兄张自忠守起，5月6日于快活坡。